大家好，这里是健康之音健康网络广播电台，我是陈继续自然医学博士。这个节目是由我在美国加州矽谷向全球华人广播，目的在传播正确的健康知识，让大家能够享有健康幸福人生。这个节目播出时间是美国太平洋时间每周五下午6点，夏令时间每周五下午7点，换算成台湾的时间是每周六上午10点。每次节目长度大约1个小时，前面30分钟是即时广播，后面30分钟开放听众现场 call in。广播内容经过剪辑以后，会提供听众下载收听。想要知道如何 call in 或者收听重播，请到我的美国专业网站 drjameschen.com drjameschen.com。广播所有内容是版权所有，可以引用，但请注明出处。大家好，这里是健康之音健康的网络广播电台，我是陈继续自然医学博士。今天是6月18号2014年，这个今天不是礼拜六，也不是礼拜五，今天在台湾的时间是礼拜3，在美国的时间现在是礼拜2的傍晚。那为什么要延到今天呢？因为我上个礼拜六呢还在咳嗽那在上个礼拜六呢根本就没有声音哈，烧香。那为什么这样子哈？有人说陈医生你身体不是照顾得很好吗？其实是这样子最近太忙了，要出书，还有很多其他的事情，真的是睡眠都不够，又碰到旁边的人有这个感冒病毒，而且这个感冒病毒呢专对喉咙，而且就是会烧香旁边的人就是烧香以后，后来我感染到了。感染到以后，我还要去接通告演讲还要去开会尤其那个会一个就一接一个，台湾的会开不完，还开美国的会这个太多事情要做，都是要用嘴巴，都是要用喉咙的其实不管是烧香或者咳嗽，其实就是要让喉咙休息，因为它在发炎嘛，要休息。可是我又不能让它休息还要上通告，还要上广播真的是忙得不得了。还好我有一个法宝还好我有这个治疗烧香跟咳嗽的重大的武器，秘密的武器，所以呢就可以顺利的，你看现在声音算是好多了从这个声音听起来应该喉咙已经差不多没有发炎了，只是还有一点点稍微有一点点痒这个痒的话呢，其实用我等一下要说的方法的话呢，很快就可以把它缓解其实这个治疗咳嗽或者是烧香其实有不少方法，但是基本上呢大部分效果都不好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台语是这么说的，土水师惊抓漏，医生惊地扫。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土水师惊抓漏，就是那个土木的师傅呢最怕就是抓漏，因为这个房子漏水哎呀真的是抓不胜抓，防不胜防，这里补一补那边又漏所以呢这个漏水的问题呢永远都处理不好。那医生惊地扫，就是医生呢最怕治疗咳嗽。为什么？因为咳嗽的问题哎呀真的是不好治。其实我在多年前，我在大概十几年前我治疗咳嗽就一个方法这个我曾经也讲过，我的治疗咳嗽方法一定有效就一句话，但是呢很难做到。是什么话呢我的治疗咳嗽的方法以前就是一句话，叫做不要咳嗽治疗咳嗽的方法就是不要咳嗽。为什么呢？因为咳嗽其实它每一咳呢它里面又会伤到，所以呢你就不要去咳它，它就让它休息，它就会好。很可惜咳嗽的话就是会痒会咳所以你就一直会伤到这个喉咙，恶性循环，让它好不起来。不过呢经过这些年来我这个治疗病人还有我自己的一些体验，我发现呢治疗咳嗽已经有比较突破性的进展我今天就要来公布这算是5个方法那越到后面呢越厉害所以第一个方法很简单就是呢
空气要好啊。治疗咳嗽第一个条件就是说，你空气要把它弄干净嘛，对不对？像我这次的咳嗽呢，其实有一个原因是我们附近呢在盖一个样品屋，这样品屋非常非常的大，大概是一个家庭的大概5倍大、6倍，甚至更大，甚至7倍，看你家的有多小或多大，非常大的一个样品屋。到今天为止已经施工大概3、4个月了啊。它到3不5时就会有油漆，而且就会飘到我们家来啊，所以呢，这个，尤其是晚上的时候，大家都睡觉的时候，它还有油漆在喷啊，所以这个长期我这个喉咙就好像有点受影响，不知不觉中好像有受影响啊，再加上刚才说的病毒啊，再加上呢，如果你房间太久没有打扫，有一些粉尘啊，有一些棉絮的话呢，也会影响，所以也就是说。咳嗽要好，烧香要好，第一个条件，你空气把它弄好啊。那晚上的时候呢，窗户要开，但是不要对着喉咙吹。像我在健康的时候呢，我都把窗户打开来。就这次我烧香跟咳嗽之后呢，我发现窗户大开啊，尤其是比较凉的时候呢，对着头这样子开窗户的话呢，好像不大好。所以呢，我有2个窗户我把这个靠头那个窗户把它关起来，然后靠近另外一边房间另外一边的那个窗户就把它打开来，所以还是有新鲜空气，但是不要对着头吹空气要好，要休息，就是这样子，这是第一点最简单的最不用说的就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要补充抗氧化剂，尤其是维他命 C， 非常非常重要。像我在忙的时候，有时候忘了吃维他命 C， 但是这次在这个整个喉咙的烧虾跟咳嗽的过程中呢，我就发现有没有吃维他命 C 真的不一样。甚至如果我没有吃的话呢，我嘴巴里面会有一种口淡的感觉，淡味的感觉，淡淡的，然后呢，就好像觉得吃了维他命 C 以后呢，这个淡味就会不见。也就是说，当我们身体需要维他命 C 的时候呢，我自己的口味会变得比较淡，就嘴巴里发现比较这个很难说，就是没有吃东西他就觉得有点淡，好像你吃点酸了以后呢，它就会比较好所以我就每一天至少要吃大概5克吧，5公克吧，有时候到6公克、7公克、8公克这么多有时候时间一忙的话呢，一天只吃1次，其实不应该这样，应该一天要分开来3、4次这样吃但是有时候一忙你也知道最近真的是忙翻了所以呢，我就有时候忘记了今天回到家赶快泡一杯咕噜咕噜把它喝下去，那就它隔天呢就好很多，就进展就看得出来。另外就是有机综合维他命这个要补充一下因为身体要痊愈，不只是需要维他命 C A B C D 一直到 Zinc 什么都要所以要补充一下综合维他命给他，它就比较有原料有这个辅酶去修补。那另外我今年大概冬天的时候，大概2月份的时候呢，有一次也是咳嗽，那一次的咳嗽呢有痰，那一次的咳嗽也是被传染的我们全家都咳嗽那我是最后一个但是也被传染了那一次我就发现我有个特效的东西所以我们现在讲第3点我们讲的接下来的这3点呢，就是因人而异了刚才说的第1点跟第2点，空气要好，第2点是维他命 C 要足够，这个是每个人都需要的。那第3点开始，3、4、5这3点的话呢，是是因人而异像我就发现这个我在2月份那一次的咳嗽呢，本来在咳嗽咳了1、2天结果我我记得是礼拜1的晚上回到家以后呢，就泡那个杏仁粉，它其实是杏仁南瓜粉，一喝了以后呢，居然不咳嗽。当然一方面这个是热的2方面的话，杏仁它有这个降气的效果，就不咳嗽，很奇怪所以从那天开始呢，我连续大概几个礼拜
就是早上晚上呢都喝这个杏仁南瓜粉。我那一天礼拜一的晚上咳嗽啊，喝了杏仁南瓜粉之后呢，就不再咳嗽了。哦，太神奇了，我真的是自己都吓一跳，怎么这么厉害？它就是这么厉害。结果呢，我这一次现在是6月嘛，这一次的这个烧香跟咳嗽呢，我发现这个杏仁粉好像效果不是太好啊，尤其是不同品牌的啊，像我就因为这样子，我买了不同品牌的杏仁粉，我就发现其他品牌的，就是效果不是很好，现磨的，好像也不是很好。后来发现就是那个品牌杏仁加南瓜粉磨起来很绵，然后泡起来呢，那个味道不错，就是那个品牌效果比较好。但是对于这一次的咳嗽呢，效果又不是那么明显，很奇怪哈。这个你问我为什么这个不是很清楚啊。也就是说，接下来讲的3个杏仁粉跟下面2个这3个呢，我都告诉你，你就都试一试，看哪个效果好。好，这是杏仁粉，杏仁南瓜粉。其实南瓜粉我个人觉得好像还蛮重要的，光是只有杏仁好像还不大够，就是要加南瓜。南瓜子里面有很多好油那是不是因为这些好油我们怎样就是那时候就有效，那这一次就效果不是很明显那第4点是什么？第4点就是那种喉糖凉凉的那种喉糖。那这一次呢，为什么我觉得这个有效因为我爸爸呢，就是大概2-3个礼拜以前咳嗽咳得很厉害咳到晚上都不能睡觉，一直咳。其实这次我也是啦。那我2-3礼拜以前，我爸爸那个咳嗽呢，他自己就到了药房里面去买一个叫意大利进口的润喉定我念给你听这个叫草本润喉定他说很有效。他说一吃了以后呢，一含了以后呢，晚上就很好睡了，就可以睡觉了，然后就很快就好了。所以我这次咳嗽的时候呢，他也拿给我试，结果我试的结果呢，还好没有那么神奇，很奇怪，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那我个人的认为这个的东西呢，这个润喉定它是比较寒凉的。对，它是意大利原定进口它不是台湾自己做的我发现呢，就是要买意大利进口的效果才好。它里面的糖其实不多，它里面最主要的成分例如说我念给你听它每一锭里面呢，小小的一锭里面有甘草217毫克，尤加利叶的那个油精3毫克，天然的薄荷脑6毫克，蜂蜜0.3毫克，你看蜂蜜只有一点点而已。marshmallow 就是药鼠葵萃取物0.3毫克， sage 就是鼠尾草的萃取物0.3毫克。那其他就是有了胡精60毫克，跟那个米淀粉12毫克胡精跟米淀粉就是让它复形的成型用的复形剂。所以它是一个蛮天然的一个润喉定意大利原装进口后来我到药房里面去问3家药房里面只有1家有这个，另外2家呢是卖不同的另外有1家也是卖意大利的，那个就没有这个这么凉。所以如果你是一个急性的发炎，然后你是一个比较偏热的体质，我想这个是非常适合的，因为它这个很凉，非常凉，超乎你想象的凉。吃了以后呢，含在嘴里面，哇，那个口水退下去，好凉好凉，凉的不得了凉入心扉所以呢，如果你这个喉咙正在发炎的话呢，说不定你可以试试看那我自己试的结果呢还好例如说我那天是上那个3立电视台录影，从晚上9点录到大概10点半，我根本就在咳嗽，根本就在烧香，我只好靠这个喉糖那个节目录了大概2个小时我吃了大概8颗结果吃到好凉到有点喉咙不舒服了其实效果还好。那结果呢，我这次的这个咳嗽呢是怎么好的就是那一天礼拜几礼拜4还礼拜5
啊，去电视台回到家大概11点半，然后洗澡洗一洗，东西准备要睡觉的时候，1点的时候要睡觉的时候，咳得不得了，一直咳，平躺下来就一直咳啊，真的是不得了。我想你有咳嗽的人都有这个经验啊，晚上的时候咳得比较厉害，尤其在躺下来的时候咳得最严重，甚至咳到都不能睡觉。那我爸爸说他就是含这个草本润喉定，含着去睡觉，也就睡着了。结果呢，对我讲没有效果。后来呢，我就用了一个方法，大概5到10分钟全部解决掉。我再讲一遍哈，本来咳得不得了，我在用这个方法以后呢，5分钟以后呢就很改善了，到10分钟以后就不咳了，完全静悄悄了，而且就好好睡，一觉到天亮。到底是吃什么东西呢？它不是用吃的。到底是磨什么东西呢？它也不用磨，我也没有磨东西。那到底是什么呢？啊，真的说起来你也不相信。还是做什么做什么运动吗？还是练什么功吗？啊，通通没有。那到底什么东西这么厉害？啊，我讲开了以后呢，那就不值钱了。啊，但是这个是我发现了一个真的是很厉害。以心加地少，我告诉你，如果是咳嗽，如果是寒咳，就你一定要试试这个东西。什么叫寒咳？是这样子的，你在咳嗽的时候，如果有痰啊，咳出来是那种白色的，是泡沫的啊，甚至是清澈的，这就叫寒痰。如果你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绿色的、很浓稠的，那就是热痰啊。那有人说，那如果我2个都有呢？那就是看哪个比较多了啊。如果大部分都是白色的、泡沫型的，那少部分有一点黄或者有点绿的痰，那没有关系，那你还是属于寒痰啊。好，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啊，寒痰基本上是属于过敏性的咳嗽，它没有痰。那如果是有黄痰或绿痰的话呢，啊，它是属于细菌性的咳嗽，就是里面已经有些细菌了啊。那细菌的话呢，在中医里面呢，这个属于热痰啊，这个是基本上是这样分的啊。所以如果也是刚刚说过，如果你是热痰的话呢，那你用刚才说的那个草本的润喉定，因为它很凉的，可能会有很好的效果。但是如果你转变到有点寒痰，就是已经没有这种黄绿的痰，只是呢清澈的、白色的、泡沫的痰，甚至没有痰，就是干咳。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呢，好，你用我的第5招，最厉害的一招，叫做远红外线照射。我在家里面呢，有这个远红外线的灯啊，这个灯呢，在大陆那边叫神灯哈。那我们在西雅图开诊所的时候呢，几乎啦每一家中医的诊所都有这种神灯啊，他们叫 TDP 啦 ，TDP 灯哈。那这个我是到南京去买的，一次买了大概6盏还是8盏忘记了啊。那我们每个地方，我住的地方啊，我的美国的家台湾的家还有美国的诊所台湾的公司，我每个地方都放1盏。为什么？这很好用。那这种远红外线的神灯很难买，在台湾很难买即使你买得到的话，也不一定是正确的，而且呢价钱贵得不得了。那我是到大陆去买的就很道地。它这种神灯不是远红外线灯其实你是看不到光线的。台湾的远红外线灯都是红光，那红光不对啊。所谓的远红外线，它是远的红外线，是看不到的。你红内线才看得到，它是远的，在 far infrared。far infrared 就是在红外线之外的那些灯、那些光的眼睛是看不到的。所以这个灯开的时候呢，你什么都看不到，黑黑的一片，可是呢它有热。那这个热呢，它可以穿透我们的这个皮肤，大概可以穿透大概我估计1-2公分绝对跑不掉，甚至可以更深。像我们以前在美国学自然医学的时候，我们有一种疗法，它的英文叫 diurthmy 还是什么东西的它是一种机器，这种机器的热呢可以穿透3公分，可以直接穿透到你的肺脏、你的支气管里面、你的气管里面。
这个远红外线的灯没那么厉害，但是也不错。好，总之哈，我觉得咳得不得了，晚上翻来覆去咳得不得了，我就躺平。啊，那这个灯打开来，等它热的时候呢，就靠近这个胸口的地方呢，大概10公分到15公分或者20公分，看你的热度啊。然后呢，太热也不行，太热的话你一下子就受不了。那太冷的话呢，照了半天还不到那个热度。所以什么样的热度呢？我很难说，大概是就是我自己大概是15公分啊，或者是20公分，我也很难讲，因为我自己也看不清楚，尤其照背部的时候呢，我也看不到，就趴着，他自己就照，那我自己凭感觉啊，凭感觉去调整它的那个高度，所以我估计大概是15公分左右。好，那这个热度呢要刚刚好，让它能够照大概10分钟以上。如果你太热的话，1分钟你就受不了，啊，太冷的话，你照20分钟都没感觉，啊，所以你要调到呢，这个热度很舒服，可以照10分钟以上。一开始的时候它是很舒服，然后它越来越热，越来越热，热到一个地步呢，你整个皮肤是发烫的，甚至开始出汗，甚至不只是你这个地方出汗，全身都出汗啊！但是不要吹冷气哦，也不要吹风哦，就让它出汗。甚至如果你怕冷的话呢，盖点薄的被子啊。总之就是在你的局部给它加热，寒痰顾名思义就是寒的啊。那你把这个局部加热以后呢，咳嗽就停了。那我那时候在照的时候呢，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是这样子的：咳嗽的时候就是你的支气管里面很痒，它想要咳，里面好痒好痒好痒啊！你咳一下它就舒服，而再休息了几秒钟，5秒钟10秒钟，它又痒了，你又再咳一次，咳完以后呢，再10秒钟，你又要再咳一次，就是反复的一直咳，那越咳越想咳，越咳就是越停不下来。照了这个以后呢，第一个它温暖之后它就不咳，第二个里面那个痒慢慢的会被表皮的这个痒跟痛所取代。好，我刚刚说过，你这个热啊照到皮肤你会发热，而且甚至会发烫，甚至烫到一个地步呢，好像有一点点快要发痒跟发痛的感觉，可是很舒服。你就给它顺着它这个热啊，你放心啦，它不会烧焦的啦，你皮肤不会烧焦的。你在有寒痰的时候，或者是你皮肤里面有这种过敏的时候呢，你对这个热呢是很喜欢的，而且你会很喜欢它，因为加热导致你皮肤有一点会发痒或发烫、发痛的那个感觉，你会很喜欢。然后等到那个感觉出现的时候呢，你的痒里面气管里面的痒已经不见了。我自己的描述是它透过加热到表皮，让它温度提高到它像快要疼痛的时候呢，它支气管里面那个痒的感觉就被分散掉了。我讲分散是一个一般人可以听得懂的啦。其实如果按照我们的医学上来分析的话，我认为是这样子的：你支气管里面的那些神经跟我们胸口的神经，甚至跟你的肋间神经，其实它们的根源是一样的。我再讲一遍就是你咳嗽了不是会痒吗？就是你那个支气管里面很痒，所以你会咳嘛。那个痒就是一个神经的一个讯号，就是它里面有一些神经接受到一个痒的讯号，所以你会痒了以后呢，你的大脑告诉你就要咳了以后把东西咳出来才不会痒。那这个痒的感觉呢，靠神经在传递。那你怎么这咳嗽的问题就是不要痒嘛，不要痒就好了，就不会咳了嘛，对不对？那怎么把这个痒的感觉把它停掉呢？就很难。刚刚说过吃喉糖吃到很凉很凉，可能也会有类似的效果，但是我们现在不是用凉，我们是用热来把这个神经的感觉把它转移掉。那因为胸口表皮就是皮肤的神经受体跟支气管里面神经的那些受体，它们的这个根源是一样的，都是从胸椎的第几椎那边发出来的，甚至它们的神经干里面是同一条的。也就是说，当你气管里面很痒的时候呢，你用这种远红外线的灯去照射你的皮肤、你的胸口，还有你的上背尤其你的膏肓穴
啊，病入膏肓的那个叫膏肓穴啊，就是这些地方上背跟前胸后背，你用那个热去照到它发痛的时候呢，哦，它其实里面的痒的那个神经哈，它的讯号已经被盖过去了，所以你就不痒了，而且很舒服，就可以睡觉了。你不要小看这个，这个其实是应该是机密的啊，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机密，因为这个方法可以治疗很多很多呼吸道啊，甚至骨盆腔，甚至肠胃的问题。中医说上焦、中焦、下焦，只要你脏器的问题，你可以用这个远红外线灯照射啊，当然里面前提条件是要寒的啦，如果你是热的话呢就不行了啊。像有个叫子宫肌腺瘤，就绝对不能用这个。子宫肌腺瘤跟子宫肌瘤不一样，它长在肌腺上面。这个肌腺瘤呢，它就是热情里面一直在发炎。那这种的话，你用这个灯照射的话，会越照越严重。那还有呢，眼睛绝对不能照，眼睛照的话呢会瞎掉啊。所以以前我有一个以前那个他还在啊，就是我亲戚的妈妈啊，就是以前眼睛糖尿病眼睛视力退化，结果去针灸。然后这个美国的这个针灸师呢，他这个不懂啊，就是用这个神灯远红外线灯呢去照射眼球，结果呢出血啊，让眼睛就失明，看不见了啊。所以记得这个东西不能直接照眼睛，你可以照头顶，你可以照后脑勺，你可以照鼻子，你可以照你的喉咙，照你的前胸后背，照你的小肚啊，或者是你的骨盆腔，甚至照你的足三里、三阴交曲池这些重要的穴位，你都可以照，但是不能照眼睛，不能够照身体里面发炎啊，正在那种发炎，而且是热性发炎的部位啊，这个要非常小心。好，总而言之这个远红外线灯真的很厉害，它可以把这个热穿透进去，然后呢，让里面的血液循环变好，让里面的这个神经呢，重新得到安顿总之，如果你下次有这个寒痰的时候呢，可以试试看。那有人说，那我没有这怎么办呢？要买真的不好买，因为买的话呢，通常买到的在台湾买到的话，通常我所知道的贵得不得了，动不动就一万多块台币，而且呢都是红内线比较多，红外线其实很少，照了半天我个人觉得没有什么效果。那你真的要用的话呢，在我找到合适的品牌之前的话，那我建议你真的有需要的话，用那个吹风机，吹头发的吹风机你家里面如果有电炉的话，就是有那种什么冬天的时候那个电暖炉有那种钨丝的那种，加热的时候哇，也就是发红发烫发亮那个。如果那个的话，你可以把它试着去靠过去这样照了那个可能它的效果会比你买到的所谓的远红外线灯还好，因为那个东西它释放的远红外线的光线是比较多的。那如果真的没有的话呢，你就是用吹风机给它开到最热，然后贴近你的皮肤，还是那个距离还是你要算一下，就是刚刚好。太近你会烧焦，太远你会没效果你就给它定着一点，看哪里最痒最想咳嗽，你就定的那点就是猛吹它。好，希望这个有帮助因为这个咳嗽呢是难免的大家偶尔会有咳嗽。其实我咳嗽已经好多年，10几年了都没有咳嗽。那尤其在美国的时候，基本上那阵子调得很好，后来回台湾忙碌，加上台湾的空气，有些地方空气比较不好那所以就加上传染被别人传染所以就发了几次的咳嗽。那刚好呢，透过这个咳嗽呢，让我再更进一步了解原来可以用什么方法得到很好的改善所以复习一下今天讲的5点，治疗咳嗽呢就5个重要的东西。第一个就是空气要好，然后呢不要有那些油漆甲醛粉尘棉絮这个东西当然那些沙尘暴也要注意外面那个像现在比较少，现在是吹南风了
吹南风以后，大陆的沙尘暴就不来了，不然的话，上海、北京的沙尘暴一来啊，东北季风一来啊，真的是受不了啊，脏东西都吹到台湾来了。还有春天、夏天不是啊。好，所以空气要好，你要休息够，你的这个咽喉才有机会可以痊愈。第二个，大量的维他命 C 啊，我自己是估计啊，最少要5公克以上，或6公克以上啊。然后维他命也不要忘记了，综合维他命的话呢，适当的补充，在这个时候很有需要。第3点呢，就是用杏仁南瓜粉啊，也不是每个牌子都有效啊。杏仁南瓜粉你去买看啊，吃吃看，有些比较，这个有些人的体质一吃了以后呢，就很有感觉啊。当然不能买那个人工的啦，很多那些大卖场外面在卖那个啊，味道浓得不得了，那人工的骗人的啦，那个是人工香料啦。真正的杏仁粉呢，那个杏仁味道很淡，淡到几乎快没有味道。哎呀，我最近的杏仁粉没有效，可能是因为放太久了，放了好几个月，它那个挥发油已经挥发掉了，所以效果不好。所以就是那个挥发油的效果啊，所以要买新鲜的啊杏仁粉，而且它也要放的，也不能放太久，就是它要磨粉之前那个杏仁也不能放太久，那也不够新鲜，所以要买那种非常新鲜的杏仁去磨成刚刚磨好的杏仁粉，那个效果才好。好，这是第3点。那第4点呢，就是要含那个喉糖或者叫润喉定啊。那我个人认为这个意大利进口的话呢，效果比较好。尤其我刚说的这个品牌哈，就是它最凉。药局的人跟我说，这个牌子你会买啊，就是这个牌子最凉啊。我爸爸就是用这个治疗他的咳嗽。那我自己呢，发现最有效的就是远红外线灯，非常厉害。甚至你有气喘啦，甚至你有这个慢性的咳嗽啦，甚至你有小腹的这个很疼痛，比如经痛啊，或者是子宫肌瘤啊，或者是有一些就是寒冷的时候呢，你会小腹会疼痛啊，甚至胃痛啊等等，只要你遇冷啊，你会恶化的这些问题，你都是用这个远红外线灯来照射，那你就会发现很厉害。很厉害，尤其你要睡觉睡不着的时候呢，你用这个照一下，哇，非常舒服。这个副交感一起来啊，整个人非常放松，而且很好睡，很好睡。好，我那天我记得有一天是早上我照了以后呢，我本来想要可以休息一下，结果没想到照了以后呢，哇，电话来，然后开始忙碌一整天。就那一整天的白天呢，我说好想睡觉。所以这个远红外线灯很奇怪，照了以后呢，它不但把你的血液循环调好，不但把你的这个神经的这个敏感度调降，甚至它在交感副交感的话会做一个调整，让你的副交感起来，让你的交感降下来。所以这样的结果呢，会让你有点想睡觉。像我前几个月有提过，也讲过这一集嘛副交感起来就会健康其实我讲到后来现在这么多集如果你很仔细听，如果你很用功的话呢，其实你应该差不多可以快要融会贯通了。我的书写到第8本了现在正在进印刷厂要印了广播有大概几百集200集快有了吧然后演讲也很多文章也不少其实呢，慢慢，如果你真的有在 follow up 的话呢，你大概可以描绘出一个轮廓，就是在我脑海中的自然医学其实是这么一回事。它是一个很完整的、严密的一个架构它是非常的严谨的，而且呢，这个病那个病，这个问题那个问题，这个解药那个疗效，其实都可以全部串联起来。像我刚才说过，这个远红外线灯跟副交感那边又串联起来很多东西它串到最后，你发现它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系统所以我的自然医学它是有独特的一套这一套呢，如果你搞清楚以后呢，很多身体的问题你就完全清楚了，甚至该怎么治疗就会怎么样，叫做举一反三，左右逢源慢慢的治病就变得很简单了而且没有一个固定的公式这就是一个自然医学融会贯通以后，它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就是我现在慢慢的现在
几乎已经过了一半啊，就是我在整个著作跟广播方面的话呢，已经过了一半啊，就是我整个系统已经讲了快一半啊，讲了过一半了啊，在另外一小半的话呢，大概补足以后呢，就整个架构完整之后呢，哦，它是可以把人类的健康调得非常好啊，因为我们已经搞清楚它怎么运作了啊，搞清楚这个自然界的规律啊，自然界有哪一些保障啊可以使用。所以今天这个治疗咳嗽的话呢，我就是分享这5点啊，其中第5点的话，对于寒咳是非常厉害的。你不要小看它，你不要以为这个没什么，它太厉害了。甚至其实啊，如果真的要赚钱的人哈，我是不应该要把这个讲开了，因为这讲开以后呢，就没什么机密了啊。靠这个，例如说，假设我今天在诊所里面，我靠这个技术，我告诉你，10个咳嗽进来，我治疗好9个半啊。另外半个是什么？因为半个他抽烟，他不想戒烟，那就是比较难啊。10个咳嗽治疗9个半，10个气喘也10个好。那这样子的话，你说哇，这种治愈率是非常高的。这种治愈率如果传出去的话呢，啊，这个打遍天下无敌手。那唯一的秘诀就是靠我刚才说过远红外线灯啊，当然还要加一些针灸啊，加一些其他的东西啊，维他命 C 啊，甚至中草药的，啊，可以达到致病率呢非常非常高。啊，那有什么独家的秘诀吗？就是有。啊，但是这个公布的话呢，就没什么机密了，所以我就公布开来啊，因为我现在也靠美国的诊所也忙不过来，已经忙到没有这辈子看不完了啊，所以我必须要跳脱另外一种方式，我干脆免费让大家来尝试，让大家来这个健康啊，用免费的方式啊，美国的诊所要收费1次200块美金啊。啊，那这个当然收入会不错了，但是时间也是不够用啊，所以我就干脆用免费的方式让大家来体验，让大家来受惠，而且这个免费的方式呢，是甚至连你去买药来吃都不用花这个钱，你只要拿吹风机吹一吹啊，当然吹风机跟那个真正的远光线灯还是有很大的差距啦啊，就像你按摩跟针灸比起来，按摩当然是输给针灸了。啊，所以吹风机跟远红外线灯比起来，当然是输的。但是呢，你可以试一试。哦，对，还有一个方法，刚忘了提。如果你去中药行去买那个叫艾灸啊，艾灸就像雪茄一样那个灸条，像我们在美国，我们都买那种大陆做的无烟的灸条，就是它没有很多烟啊，不会把这个整个房子熏的都是那个艾灸条的味道啊，无烟的灸条啊。那台湾好像不好买啊，像我所知道的话，如果你中药行不好买的话呢，在台北的重庆南路有2家，一家叫致远，一家叫大方啊，他们是书局哈，大方书局跟致远书局，他是卖那个中医的书了哈，那他也卖针灸啊，就是灸他也卖，针他也卖啊。我个人的话呢，有必要的时候都去那边买的，那一般人也可以买啊，灸条。那灸条就是像雪茄一样，把那个点着了以后呢，啊，你就是像我用的是鸟啄方法，鸟啄的就是你拿那根灸条呢，就像拿毛笔一样，那你的这个手呢，你的手腕呢就靠在皮肤上面，然后那个灸条呢就像那个要写毛笔字一样啊，但是不要真正碰到皮肤啦，就是这样拿着啊，然后呢动一动。啊，不要一直盯着那一点，动一动啊，它这个我们叫鸟啄式，鸟啄式是我最常用的一种针灸的一种灸条的一个方式啊，它的效果是最好的啊。总而言之啊，用灸条，效果会比这个吹风机还好，但是跟远红外线比起来，还是远红外线灯比较厉害，还整片照下去，整个发烫，整个皮肤烫到不得了，好舒服。当然不会变。不会有起水泡，也不会烫伤了，不会了啊！你要调控它那个温度，你会湿哒哒的，局部会湿哒哒的，红彤彤的，很舒服。好，所以呢，你可以用这个方法啊，在你呼吸道有问题的时候就做到你完全好了，那就不用了啊。那这个就甚至你会发现有时候胸口啦或者上背比较寒冷的话呢，你用这个照一照，就舒服多了。好。这个会用的话呢，它比那个3伏贴的效果还好
啊，三伏贴，如果你不懂的话，你上网查一下什么叫三伏贴啊。这里是健康之音，是由我陈俊旭自然医学博士在这里为你主持。我希望这个节目能够把宝贵的自然医学知识与欧美第一手的健康新知，用比较深入浅出的解说传递给您，使大家能够从日常生活与饮食当中一点一滴掌握健康的小秘诀，避免生病，健康活到老。我们这个节目没有任何医疗行为，也没有商业气息，纯粹只是一个知识分享平台。我虽然在美国领有正式的自然医学医师执照，可以合法诊断与治疗病人，但是我们在节目中所提供的知识并不能取代你的医生给你的治疗计划。生病还是需要看医生，需要找一位细心